咱迄个咱馆长啦吼，我嘛是干事叫馆长啦吼，啊，搁咱所有线顶的好朋友，咱各位老师吼，今仔日有这个机会来甲大家讨论这个问题啦吼，就是要安怎朗读啦吼。好，基本上是安尼啦吼，从我读册时阵啦吼，这等下我甲迄个，我先拍开好啊。好，从我伫读册时阵哦，我是读台南大学的语文教育系语文教育系，啊，阮着爱读国科的教材教法，啊，你若倒一科吼，伊着爱有咱听讲读写嘛吼，所以迄阵阮咧读册时阵，阮着有迄个，阮听无啦吼，听无迄个，迄阵无咧注重听嘛吼，但是比如讲写大字。阮有一门课，这是阮语文教育系必修的课，必修的课，伊就叫做迄个写字指导，朗读伊就叫做朗读指导，这阮一定爱修的，作文就修作文指导，就是讲咱的课程标准内底有倒一个科目，阮就要去修迄个科目迄个指导，要哪去指导演讲，要哪去指导朗读，因为我对语文竞赛我。自本我就真有兴趣，因为一句话真要紧，伊叫做语文能力是一切专业的基本能力。就是讲，无论你做倒一道的，你的语文能力若好，对你伫即道内底就真有帮助。所以我请再举一个例嘛，贾进武律师，为虾米人会叫伊去主持节目？伊明明一个律师，律师敢喙水拢做好无一定。一来伊嘛是做不了引导，二来伊喙水真好，喙水真好，所以你着请伊来讲，伊有法度，伊有法专长吼，你讲话真顺。其实凡是主者比伊主较好的人，料理较高款的人，较多加。但是为虾米电视会请伊来做主者的节目？因为伊一支喙好溜溜，迄煮起来看起来明明都袂记无介好食，但是互伊讲过了吼，物件拢足好食。你看迄广告，较早的广告，电台内底叫讲药啊。迄药仔讲甲是会飞天会转地，本来是讲迄个安尼好闲，甲伊迄个好闲甲伊听一下，想袂到开几万箍去买药啊，这就是喙水啦、口才啦吼，伊诶重要性安尼吼。咱其实所有比赛内底，各位老师你有发现无？迄球类诶比赛、音乐诶比赛，较多加啦。但是你有发现语文竞赛上介少，除了咱官方办诶以外，官方办诶是教育部。因为咱要去参加教育部，一定各县市拢爱办比赛，各县市下底佫先分区比赛，分区比赛进前佫入校内比赛，都干这条线尔。出咧民间办语文竞赛诶，无介济，除了写大字诶以外，无介济。所以咱老师有受过朗读训练诶老师嘛无介济咧，无介济。所以就出现拄仔迄个问题，拄仔老师就咧问我讲，迄声情表情，咱到底要哪教？有无好，迄个，不字个安怎变调？好，这较即摆较来讲啦吼。咱老师先甲迄个问题先写伫迄顶悬。因为我今仔日讲义其实我上这课是上一日的，但是咱即摆个咱点半钟，即份讲义我本来是上一日的而且佫爱起来大家读看卖安尼啦吼。阮台南市伫迄校办时阵，拢会办即款的演习，我拢会讲，请。其实来参加演习的老师无介济啦吼，阮台南市遐尼济校会来听即个台语朗读的，其实真少呢，上加20-30个尔。我拢讲你家囡仔带来，我拢会请我的囡仔，就是得到全国赛特优第1名的囡仔来做示范，嘛请老师你囡仔若要起来做朗读，互大家看卖，你上好的时机，大家做伙讨论安尼好，这就是台语朗读的妹妹角即张图。即个图，即个囡仔即嘛已经真大汉啦，即嘛已经咧做高中老师啊吼。这是当作是100年，你有看？100年伊参加迄个全国语文竞赛，摕第1名朗读，做摕伊的相片来做鉴本啦吼。好，咱先来看啥物是我即嘛闽南语是官方的讲法啦吼。我一直讲台语啦，我绝对讲台语啦。朗是啥物呢？入耳清楚，就是你听入去足清楚，声情分明。什么叫声情分明呢？紧，就快嘛。
较慢的啦，有无？紧就紧，慢就慢。哦，我就惊呢，有无？你会讲我足惊咧，你搞咧惊，你笑笑你是咧惊，哦，我就惊诶，你迄个皮皮出来感觉，有无？突，朗读的读，即个字介重要，伊是咧朗读散文。作为评判老师，伊会用朗诵诗文迄种美感，哦，来咧讲，老师有啥物问题？哦，因为你是用迄个罗马字写，所以我并毋知影老师的名。哦，原来讲老师请讲。老师，你的 PPT 迄个是倒变的，毋知你遐有 Google 的迄个软体，就是有做用近视模式的时，来点一下，伊就会变做正来。你即马 PPT 是迄个倒变的。毋过我家己的，因为我用两台电脑咧上课啊。我看的是正我袂出来，我拢正的哦，我拢正的哦，我拢正的哦，是你一个人逆向哦。多谢老师，这个故事就亲像迄个，我另外是正的哦。对啊，一个阿公赛车去高速公路哦，叫爱听来伊个，讲有啊，我咧听啦，哦，听讲哦，即嘛毋知啥安尼吼，讲迄个赛车吼，有讲倒冰赛逆向啦吼，逆向行驶哈。内向娴熟哦，好啦吼，要紧嘛，总嘛是多谢老师哦，多谢咱即个老师甲咱点册啦吼。有老师甲朗读甲朗诵南做伙啦，吼，伊就讲吼，咱朗读的时阵吼，咱着爱啥物是台语朗读，伊就讲咱毋着安尼读较对，就是迄是诗的朗诵咧，你朗读是咧朗读散文，所以其实伊是无共款的功夫。哦，所以你看，你若去看朗读的册，你像阮较早就有教过册啊，如何指导朗读，朗读指导，就讲人就是清清楚楚，所以你的声就要真清楚，响亮，甲感情，用感情甲文章，注意是文章哦，毋是诗啊吼，甲伊读出来，文章的内容准确，有画面哦，真重要哦，画面传达听众朋友。所以我拢甲囡仔讲，咱咧教这个时阵，你爱家己你当做是播音员，你是透过空中的广播，甲你的听众，来做一个交流，安尼，好，这是朗读，咱先甲伊建议，毋是建议，咱甲伊做一个名词的解说。第二，咱去参加任何的比赛，你爱注意的就是，伊到底评分的标准是啥物所在？伊分做3部分嘛，第一部分就是语音，语音包括发音。甲声调占45%，声情就是语调甲语气占45%。第三是台风，就是你的服装啊，你即个仪容啊，你的态度啊，你的表情啊，这占10%啦吼。其中内底应该大部分若到全国赛，台风差不多拢9分到10分，应该是无啥物问题。所以伊重点啊，我就写重点啊。参加比赛爱先知影评分的标准，所以你着注意语音跟声情是平板重要。好，安尼好，第咱先了解这个问题。所以语音是基本功夫，嘛较客观，有一定的标准。头拄老师你甲我问的就是这点，当然加减减会有无共款的看法。包括主谓结构，包括文笔意图，包括啥物时阵你要做变调，还是无变调，就是讲迄个复合词。好无复合词，安尼，啊是啥物时阵？你像你这物件互我，甲你这物件互我，到底会使袂？其实互我甲互我，你去听意思是共款的，但是伊是语气上无共款。哎哟，你甲物件互我啦，你甲人拜托嘛，轻声细说，互我，你去亚得啊嘛，你要甲唱过来，还是你要讲你得啊互我，伊语气就较重，较重嘛，就较重，所以这就是咱爱看讲。你的前后文，搁你即个文章所要表达的意思，声情虽无有一定的美感，毋过介在评判老师本身的经验，简单来讲，就是讲评判老师伊就感觉你哪会安尼讲，安尼你家己无对答，你像我家己评分的标准就是，你讲到我会起鸡毛皮，你讲到我会起鸡毛皮，表示你这是赞的，因为我较早有咧指导迄个。合唱比赛，合唱比赛、音乐比赛，迄个经验，一个队伍
伊咧唱，伊咧演绎一条歌，哦，伊互你感觉好，你听了起门讲过，去鸡母配，迄就是甲你有斗搭，哦，安尼。啊，评判老师伊就伊人拢讲咧，嘿，安尼就是要改好，吼，好。所以评判这写情吼，做真侪老师，甲我讲，头拄老师第咧问我讲，这表情写情是到底要安怎做？啊，咱就干来当讲一定美感尔尔，哦，较少我会用一段，哦，来甲大家做探讨安尼，吼，好。所以即部分啦，吼，语貌，即部分是摕来扣分的。这啥物意思？你敢知？哦，因为评判老师伊是，因为这是较客观嘛，伊是讲，你敢若字谈唔对去啊？啊，你这字变调唔对啊？你像我就做，我用写正字，哦，我就感觉你这个唔对，我会甲你画一画，画两画。啊，当然我会伫我的个顶悬做记号，啊，我拢会早做一支无共款的，各位老师做参考啦，吼。我拢会早4-5种无共款的笔会设计，我伫我评判的稿内底，写1号，比如讲1号伊抽到第2篇，啊第2篇我就用红的，哦红的，啊若个人抽到第2篇，我就用青，哦安尼，你就知影讲我红的是第1号的讲，哦啊迄个8号伊佫讲着伊佫讲着第2篇，你就知影讲是对一个选手伊对一个讲毋对去，哦安尼。所以你看，伊的标准就是请就发音、声调的部分来评分。啊，虽讲这字是有一定的文白音、一定的读法，但是就是他拄仔讲的行站还是停站，是要行动还是要行动，好无？啊，你家己咧，啊，你大概其实意思有啥共款？哦，行动甲行动其实是哦安尼。哦，所以你看哦，这项是用扣分的，所以尽量练甲无顶打。你写头底袂制作，就要去到现场吧。好，迄个，所以变啦，感觉毋对，你着爱随做号头，做号头你爱随做记号，哦，这是何老师做经验。所以一般来讲，咱会甲囡仔准备，我拢会甲囡仔准备两三个迄个稿，哦，有一条稿是你袂用做任何记号的。迄就是要开始做练习的时阵，哦，要练习比赛、模拟比赛的时阵，哦，模拟比赛的时阵，这个稿我拢无要囡仔做记号，就算在你有半点钟人准备，我无要囡仔做记号，我要互你摕清气的稿去读。你若清气的稿拢读到无顶当去，那安尼你去比赛当然就无问题。到另外一份就是拢会写到烂去迄份，迄份就是从拄开始一字咧改的时阵。我会家己留我的稿，佫有囡仔的稿，我家叫囡仔家己做记号，我家己做记号。我家己做记号，我会甲翕起来，我会传互迄个囡仔，我讲这是老师来做记号，你家己来做记号，所以这就是基本功夫，发音甲声调，这应该是你爱读甲完全拢无顶当去，除非你拄着就是我讲的，你甲评判老师的看法无共款，毋是对毋对哦，看法无共款，安尼好，这互老师了解一下。所以啥物叫发音正确呢？就是你的叫音甲你的叫字要真清楚。你语音要一骨溜，有的人是读甲足清楚，无毋对啦吼。口音准确，你读甲足对，就是你著无骨溜啊。你音听起来就是怪怪，甚至拢分开笑，你著无骨溜啊。你甲迄声温调，当然调伊是附加伫个，伊是超音段嘛吼，伊无占时间啦吼，伊是附伫个母音顶悬。但是你若甲伊笑，你著无骨溜啊，声调部分爱正确调达。你像我就读调达，因为我是底袂晓讲华语嘛，所以我第8条拢讲甲我惯势，我就是讲第8条。但是以我家己的经验啦吼，即卖现主时，也是现主时的少年人，第8条差不多拢无去啊，要经过训练。家己语法嘛拢变，甘第4条差不多啊。伊会讲调达，伊袂讲调达的，伊袂讲调达安尼。轻读伫华语内底有，但是较无遐济呢。而且伊拢用伫语尾助词，是啊，迄种轻读。但是台语内底文字本身就会轻读啊，像头仔讲的互我、互你，有无？华语敢若给你，伊无法度轻读呢。交破字即嘛叫做一字加，迄个济音啦，一字多音。我讲常常问老师讲，老师你教这教久啊？什么叫做破音字啊？我都问很多老师，这个词很熟悉，为什么叫破音字？唔知呀？咱台语来叫做交破，
其实伊就是打破一字一音的限制啦。哦，破音字啊，交破的字就是讲，因为咱人总是文字爱用书写，爱学习嘛。哦，啊，声音是你自然就是习得嘛。啊，你文字爱学习嘛，所以你若把所有的一字啦，一个音就写一字哦，你要学习。哦，啊，所以伊就共一字，但是伊无共款的意思。哦，比如讲军列，就这个事，我就感觉真奇怪。啊，伊军列就是土地上有诶读安尼，爱读龟列，较有啥毋好。啊，但是伊就是爱读军列，好无？哦，啊，伊当然伊龟就是指那是动物嘛，叫做哦安尼。所以伊交破就是讲打破一字一音的限制，而且只要是交破字，伊意思是无共款的。哦，安尼好变调哦，这上复杂。所以我最近哦，咱感谢迄个。罗家平老师啦，吼，罗家平老师又提供一个变调，就是这个。各位老师，你会当，我先迄个，先互老师看一下，就是这个。我感觉这份啦，吼，这份真赞啦，吼。各位老师吼，可以去参考。啊，我相信罗老师，哦，这是罗老师写的一篇文章。伊讲，伊迄个台语闽南语连续变调含语言节奏，哦，啊，这篇文章介好啦，吼。我相信大家老师甲伊参考了后，咱就会当理解啦吼。啊，罗老师吼有够用心的啦吼，伊逐工拢会替咱的朗读课内底做记号，哦，做一线，做轻读哦，做记号，互大家参考。哦，咱就爱感谢罗老师哦，安尼。其实咱有真侪人伫台语底认真拍拼啦，吼，底认真拍拼，这逐日咱好好啊，咱逐个拢是一拍一拍的火，哦，啊咱这火甲集中起来，哦，就变做大拍的火。毋管别人安怎甲咱批评，安怎甲咱警惕，哦，安怎甲咱看衰歹，咱坚持咱家己的路，继续向前行。啊，别人的话你先甲放下就好啊。哦，安尼好，这好了，这互大家了解。好，咱搁倒来遮，哦，好来，再过来，啥物事谈唔对去？你讲你会去扣分的，所以我讲这项啦吼，语音的部分就是扣分的比赛，哦，你谈唔对去啦。字了交去啦，你共加一字啦，你共改字啦，看状况扣分。怎个看状况扣分呢？比如讲同节，啊，你拢共专门读同节，啊，我若一支甲你扣一解，你就免比啊。哦，你只干这支读了无好尔，哦，你干这支读了无好，同节你读做同节，哦，你读做同节，还是你读做同节，哦，安尼好，读了无够好，你毋是读作拗音，哦，你有迄个，你是迄个字尖的文本，你是 T， 哦，你甲读做 T。好，安尼我若规批甲你扣起来分去啊，你都免比啊。但是你其他部分拢足好诶，安尼要安怎？你袂用个按照你诶标准，伊念着一解，你也画着，你也画一个，哦，安尼你著甲当做读一字就好，哦，啊就看状况去扣分，安尼，哦，好，咱来举寡例嘛，差不多谈对去，各位老师，哦，这份讲义，老师若要画，我会当互大家啊，我著放伊迄。我第一无，我互主办单位啦。第二，我家己起一个，叫做会啊，我家己起一，我放伫云顶，哦，我放伫云顶，啊，各位老师若要下载，咱家己去下载，哦，安尼，哦，安尼会使啦，吼。我相信，我感觉我做诶物件就是，哦，大家做伙用。啊，毋过，咱若是有无共款诶意见哦，你著无甲我骂，你会当甲我讲下啦。我感觉无共款诶意见，啊，有诶人吼，迄讲话拢。我毋知要怎讲啦，伊着拢用口说啦，吼，啊正口倒写安尼啦，吼，我是袂含伊正，我就讲，我诶人做法也无好啊，你看我啦，我就不爱读伊安尼，就真济，一直到全国赛哦，伊叫我去做市赛诶时阵，迄真济选手哦，第一句话就叫扣分啊，各位评判老师，即个国有各音无毋对，毋过伊是用的无共款，各样。你的样子不一样嘛，哦，港北各部，意思你要读做各，所以伊就是交伊意思无共款嘛。啊，国位就是国人，有无？一个，伊读做国，我拢甲伊讲哦，你拢读做国中的国就对啊，你教囡仔，你若说甲伊讲国吼，伊读袂好哦。啊，你甲伊讲啊，无你国校的呢，你国中的呢，有无？啊，你也高中先讲，啊，你又要读过国中的，啊，伊国中拢教得真好，所以要讲国位，你要再读各位，哦，啊，安尼你就向扣分嘛，哦，比如讲。单输赢，啊，你著甲读做单输赢，啊，当然你需要是要怎担哦，是讲你家己爱有迄个，你家己担嘛吼，哦，你家己负担输赢嘛，所以叫担输赢嘛，哦，啊，比如讲这看唔着字嘛，伊着明明写价，
哦，啊，你会写，你用读作客，啊，客是客，毋是安尼写，我即我改一下，哦，客是即字啊，啊。因，一开始客啊，哦，爱看个足顺对不对？哦，客咧，哦，感谢客咧偌好咧，有无？会当互咱的迄个启发，哦，启发叫做用的，有无？所以爱客感谢，客感谢，甲感谢意思共款，对不对？伊共款，啊，所以你就毋要共读，啊，你就谈对，那毋是你当然你就像我咧扣分就是扣0.1嘛，我啦，我家己啦，所以我拢看你政治，我拢会先。甲你所有表现先拍一个分数，啊，但是像这就是我讲扣分的比赛，啊，你毋着一个，我就甲你扣0.1嘛，吼、好，二老交去，一般发生伫啥物所在呢？比如讲遮尔好，啊，伊就写遮尔好，但是遮尔好甲遮好是共款的，哦，甲遮好是共款的安尼，哦，啊，所以你着讲，人伊着写遮尔好，啊，你着讲，哦，你若对我遮尔好。啊，人写遮尔好，你也读遮尔好，啊，你通读讲，哦，啊，你也对我遮好，意思拢共款嘛。但是人伊文稿内底有年，你就爱共年写出来，好无？哦，啊，头拄仔老师咧讲，迄个，哦，有人咧讲，迄个不及格，哦，头拄仔不及格即个词啦，吼，哦，不及格，好，啊，我首先回答老师即个问题啦，吼。不及格，按照罗马拼音嘛，吼，咱教育部的罗马拼音，啊，先等我一下，哦，伊是安尼拼，啊，应该我直接摕迄个啥物啊，哦，我直接摕书典来互大家看，啊，我看大家伊是安怎变调的啦，吼，好，老师真爱问问题啦，吼，哦，你就不及格。我细汉听到大汉，我的语感就是不及格。好，啊，稍等一下，我即马转声互大家听，我稍等我一下。好，啊，大家听看卖。不及格。好，不及格，咱即马来看伊的罗马拼音，无问题嘛吼。即个字啦吼，即个字伊会当照你讲啦吼，伊是第7条。像我是漳州，我是讲漳州腔嘛，所以我一定会讲不及格第7条。毋过你有注意听无？我位头到尾拢袂讲不及格，我拢讲不及格。这个跟黄昏共款，我袂讲黄昏。我会讲黄昏，因为唱黄昏的故乡即个人，伊这是伊唱的，啊，伊是北部人，伊讲泉州腔，所以你问伊讲，你要唱啥物歌互大家听？我有一首歌足好听，叫《黄昏的故乡》，所以大家拢会讲黄昏。所以5变7、5变3，其实只要意思共款，你安怎讲拢无要紧。像即个大部分的人拢会讲不及格，会讲不及格，哦，安尼。哦，这是回答老师迄个问题，拄仔讲到即个只，哦，啊，所以我就是说，互老师知影者，你看，伊录音嘛是录不及格，伊嘛是录不及格，哦，安尼，啊，你若读不及格咧，我会感觉怪怪，啊，我会感觉怪怪，像即个词就是讲，有若写5变3、5变7，伊会受到即个人基本上伊本身的腔口的影响，另外伊会走一个优势腔出来，啊，比如讲，我是台南人，你看，我会讲台南哦。但是，你是台北人，我讲我一个台哦，我袂讲你台北人哦，我会讲你台北人，啊，我是台南人，哦，你看，我着安尼，这叫做趋同啦吼，哦，你讲恁人台北人拢讲伊台北，所以你会对讲台北，但是我台南人，我讲是讲我台南，安尼吼，这种趋同的现象，哦，好啊，这互老师参考啦吼，安尼个倒转来，歹势，我实在袂记你换转来，吼，咱即马换转来我的讲义啦吼。好，来，
安尼，所以人伊是写高本二中，你就讲读做高本中，你家己就变高本二三中，有无？咱为着要加强嘛，高本中，我来搁一届高本二中，其实是高本二中啦，高本中是甲省略迄个字，语言字跟三是共音，所以就字跟字变调是共音，所以有人要加强，伊就讲这高本二三中的啦，一直打一个三出来。所以像即个字下到9加字减字各位老师，你着爱安怎？你拄开始练的时阵就爱注意讲加字，头拄就是即个加字拢共款。以我家己的经验，就是遮好，人伊着写遮好尔，你着共比遮尔好，多含多倒变。譬如讲，咱即届比赛文章内底，伊讲行入去菜市仔内，就是有个人惯势讲，行入去菜市仔内底，伊若对文稿无熟，伊着加一个内底。安尼，这拢是啥物关系啦？因为你有你讲话关系，所以你自然你着甲你的关系放入去文稿内底。这对朗读是袂使，因为朗读你爱尊重作者，伊写几字你着读几字。就我则无写着，你就合音的问题，合音的问题，有作者伊会特别甲你讲像，比如讲，你是啥人？伊若写蛇人、杀人，你读。你是啥人？安尼较稳。你读你是啥人？基本上是对的，我嘛袂甲你扣分。但是有诶评判，因为啥人你读啥人，表示你两字拢有读出来，只是你咧读诶时阵你甲合音起来了。安尼，你基本上是对的，伊无改变你意思，伊字嘛对，只是你甲伊合做伙读尔。安尼，只是若要较稳诶，你就是按照字去读，因为有诶评判老师伊会讲，人着写啥人，伊也无叫你合音。你着甲合音起来，安尼好，这是互老师了解。对音嘛是共款啦，像阴暗，你要读黑暗，那足奇怪诶。你和黑暗是同义词嘛？所以我会甲下分这两个字读做阴，所以我会读做阴暗。阴暗，咱来写牙齿。你若要搁较慢就是黑暗，咱来写牙齿。安尼，我相信咱做评判诶老师绝对袂要求你读暗啊，因为你安尼读就真奇怪啊！安尼就是语音无骨溜啊！这是回应戴老师的问题就戴老师的问题所以戴老师嘛是真内行随讲含字，伊就随找字出来好，改字上好讲改字的就是这几字啦人的一生短短不时都会拄着代志爱做决定。有的人就改做弄的上济啦。人的一生短短啦，不是拢会拄着。道理是会通，但是伊就是拢会改。改字。像五字节白龙船比赛，喊人伊就写喊你会读做喊嘛喊庆祝中原放水灯做发挥的所在。你就改做五字节白龙船比赛。意思共款但是人伊就写喊，你着按照字去读就对啊。莫共改字你若要共改字，就是你家己写啦。你家己搁另外写安尼啦。咱朗读吧。若是演讲就会使演讲当然就是讲你家己的物件。你去改就无要紧啦。再过来声调啦声调的部分爱接合正确的调达。调达伫咱台语内底。电子是除了迄个啥物迄个用平以外啦就是第2条、第2条，伊就甲第6条，咱台语内底拢讲第2条尔。除非你是真特殊，你有法度分辨，我就有法度分辨啦调达尽量正确，所以有当时咱有时间你会当把每一字的第1条拢读互囡仔读，比如讲部分，我会讲部分安尼尤其是上尾字啦上尾字，你的调达爱读对，尤其第8条，鼓励尔你要误会我是讲我拢会鼓励囡仔读第8条，因为你若是要参加迄个字音字形的比赛，比如讲我若出这互你写嘛调达，你拢读调达呢，你着做第4条去你会拼第4条所以上好你就是惯势，尤其你若是台语，你真细无啥咧讲台语啦。倒不如这是一个好机会嘛，好机会就是讲你甲第8条读就对读滴角迄套角嘛角你第8条8
说家读清楚，利用即个时阵，安尼，因为一般人你若讲都差不多上北部以上，拢甚至拢就化去啊吼。那安尼你着爱囥伫头前，逐日你也知伊是等啦，安尼真痛苦啊，倒不如学我，第八条甲伊讲个足断掉啦吼。所以变调的规则，咱会当参加乐嘉，迄个乐嘉平老师诶闽南语变调的规则，安尼好，即篇文章真好啦吼，大家当一来做参考。因为咱才点半钟尔，点半钟的时间要来讲这其实是有困难的，无法度讲较济，安尼，所以会当提供老师一寡资料好，再过来，这个部分是加分的比赛。就是讲，他带语音是扣分的比赛，这是加分的比赛。声情包括语调甲语气，譬如讲，怎么做语气呢？你注意听，恁查某囝，甲你讲，伊第一届要含查甫的去看电影，伊就甲你讲，我要含一个查甫去看电影，我甲会等饭店遐转来，安尼，你就讲，好啊。另外一个爸爸就讲，好啊，安尼做着你家去，你就是第一个爸爸有欢喜我要1点仔转来，伊相信迄个查甫会保护伊，有无？会保护我，互我饭店转来。若讲好啊，有无？开口要改好呢，伊的意思就是讲，你饭店转来恁爸甲你卡讲同伊安尼，所以这个语气要共款啦，语调就是关键叫语调。语调、语气，伊占45%，这就是你共款的所在，这就是真侪人伫咧训练的时阵上界艰苦这块就是写字的部分，有阵时你叫囡仔讲，囡仔佫讲袂出来，为囡仔就较避暑，安尼，你叫伊做一个声情的，伊做袂出来，但是袂用咧撒狗血这是现主时。抑佫有老师，伊会教囡仔就撒狗血，这较什么较来讲，所以咱伊的规定就是安尼写，这毋是我家己定的咧，这是咱教育部比赛的办法来提出。咱做一个指导老师，是甲比赛的内容先看清楚。语调咧讲啥呢？理解文意，理解文意，断句正确，用声表情，以情传神，情绪爱表达爱合宜，这是伊是用华语写的嘛我只是甲伊用台语读出来尔理解文意，断句正确，用声表情，以情传神，情绪表达合宜。什么是语气？爱自然这点就是啊。其实华语嘛是共，华语行到即个坎站，有阵时我嘛会去参考，阮台南市伊若无共时间办，比如讲是华语的迄个朗读比赛。我嘛会走去演习咧，我会去听迄个华语的，迄全国赛指导老师，佮全国赛评判老师，咱台湾101的老师，伊是安怎去讲华语的朗读要安读，进除了高中以外了外，大部分拢是读一般的白话文啊，佮读迄个文言文的真少啊，真少啊。所以开始语气爱自然，袂使有固定的节奏，尾音拢扭动安尼，声量爱适中，所以为什么爱去看场地就是安尼啦有阵时为个选手伊个声头足响，你知无？咱台语用台语讲叫做大脑壳，各位评判老师，阮迄个老师就讲，这个是伤咩呢安尼其实伊是做侪情的但是我甲你差不多1-2公尺1-2米的长度尔，你发甲大声，有诶是讲话像咧狗遐咧，听也无，阮嘛足艰苦诶。做评判的人，佮听无，我嘛爱用我尽洪荒之力，我嘛爱听因为你来比赛我着爱尊重选手嘛，我嘛爱足认真听诶咧。不然你足艰苦诶啦所以音量适中照着抑扬顿挫，抑就是甲声音低落来，扬就是甲声音扭悬、扭长，顿就是低，错就是即个音敢若要收起来呢，好无？安尼发袂出来，抑扬顿挫，语速的紧甲慢，适当传递
文章的感情，安尼，唉，今仔日会行到即个坎站，有无？这就是你的感情，你感觉你吐大气，你咧怨气，安尼，讲着计较迄个翁，有无？你听着即个翁就无好诶对不对？你讲着阮翁这就是感情真好，表示恁翁，你真好运嫁着一个好翁，规世人拢食袂空，好，理解文艺，长句正确，我着用今年高中的朗读稿，因为我感觉迄篇就是迄篇是咧写阮母城嘛，我虽然是南面，我是下啦，但是我感觉伊写的甲阮兜的无共款，阮兜是做菜粿，爱是做菜包啦因为我嘛捌食过富城的菜包咧，但是我拢食过阮下的菜粿啦好，这个长句正确你看即个只到一个所在，迄囡仔会谈得去。当这个时，用糯米做的食物来祭拜神明甲祖先。蒲圆仔是各地方上，你安尼读，你会读讲各地方上，结果发现毋对，蒲圆仔是各地方，伊是讲蒲圆仔是各地方上普遍的，这时阵你会读本条嘛，这是等下。用本条你要做符合就是安尼，伊本来是安尼嘛伊本来是安尼读啦应该是安尼读，无即个爱起来才较对啦。有的人伊会读安尼，本来是安尼啦正确的是安尼。甲老师讲一个是讲，咱咧写作业日语艺术，你要读本条，即个读本条，你爱做一个井字号啦，你字啊，做一个井字号。伊讲蒲圆仔是各地方上普遍的，有无？结果伊读做，伊有个人读做蒲圆仔是各地方上普遍的，安尼你的长句就无啥对啊。就这就拄啊换抓，拄着换抓，拄着这个情形，北田为着要解决台湾中南部，像这5字。阮着较袂读台湾中南部，因为5字超过5字，咱会来切台湾切做一个词，做台湾的读本条，有无？为着要解决台湾中南部欠水的问题，做些人免搁遐艰苦，过来爱换抓，你较会，因为你读遐艰苦是有道理的做些人免遐艰苦，看后一抓，我较出现坐挂这2字，安尼表示。谈唔对啊！你搁顶来，做些人要迄艰苦坐挂，你这个苦伊来变调有无？来担水、车水，免烦恼无水，通来饮田土。伊设计啥物安尼？你就是长句毋对去所以当然这就是一般会发生伫第一摆。即嘛要甲咱所有要参加社会组甲迄个教师组，因为咱是临时抽题嘛。所以你就才发现讲，拄着换抓，你长句，意思你长句毋对去。所以要甲大家讲一个美感，就是讲临时抽题，你爱去注意看伊每一抓咧换抓的时阵，伊的语序是毋是向切断去？因为咱的电脑内底，伊着甲咱标点符号，标点符号，因为标点符号的关系，伊标点符号袂可能上外壁，所以伊会甲走来下底，除咱迄掠外。伊若拄一个复合词，向切做一半的时阵，老师来特别注意你的长句会叫毋对去。好来，搁来，咱做用声表情，用情传情啦其实字跟音本身伊就有情绪甲节奏比如讲你看，咱人生的注意是声，你看你读声的时阵，因为声你就有表情嘛。你就我感觉我食过上酸的物件，就是迄山仔定字的时阵，就是迄山仔伊还袂黄诶。你若以土山来讲伊迄粒土山还阁定咧，还袂软诶。但是伊嘛袂当做山仔青啊，已经开始咧牵丝啊。伊诶色你甲切落是迄落安尼，切花黄好。迄种诶上酸，我甲他听了这，那个望梅止渴。我咧想山仔，我咧想迄个定字诶山仔，我着酸，酸安尼。甜，你发现无？你读甜诶时阵是舌尖音，甜。苦涩，你看伊就是入声字啊，短促及收长，涩就是袂骨溜嘛。所以你看伊本身这个伊就节奏，伊就有情绪，涩
对吧？哦，安尼，啊，这图，这是医学家，不，迄个什么啊？迄个因咧做这个医学的研究嘛，吼，就是讲咱人的五官的感觉嘛，吼。爱讲喙齿的感觉就是安怎？苦的就是伫舌根内底，哦，伊的感应，伊的上爱济。啊甜，所以你看咱咧食糖拢用这喙齿安甜的物件，就你咧食 cream， 你咧食冰淇淋 cream， 哦，啊你著用喙齿去装嘛，为什么甜的物件？哦，甜的物件，啊苦就是伫骹下底，哦，苦就是骹下底安尼，啊涩伊本身就这个就足涩，有无？所以你要用台语读看嘛，苦，果然是舌根音嘞，苦，所以你看，而且伊是表达情绪，所以伊是高降调，苦，有无？哦，安尼。除非你是咧塞奶，迄足苦呢，迄是咧塞奶啊，哦，迄塞奶的情绪袂准个啦，哦，我是讲一般的安尼讲啊，所以你讲苦酸，有无？你酸咧读的时阵，表情，这要甲老师讲啊，因为照你讲啦，一个上届的评判老师啦，吼，伊最主要，你甲伊小小问了后，评判老师是咧看稿的，就准讲这稿我已经教足熟啊。但是你比赛的时阵，我嘛是会去看过，我较袂去看你的人，因为你是弄错比赛，你毋是演说比赛，所以因为阮爱真客观，看你有加字有减字无，你无可能甲稿背起来，所以大部分的老师伊是会看文稿，除了要换单的时阵，我会先看单头看一下你的表情，我会随头我就搁压落，安尼好，所以咸有无？你看伊咸伊咸伊的迄个味蕾是遮咸，所以到尾啊，可能较头前，所以你甲喙口个咸笃笃，好无？甜伊就伫头前，啊伊就酸甜咸苦涩，所以有阵时啊，咱练甲足忝的时阵，你著叫囡仔讲来，即个好，你用酸甜咸苦涩来讲看卖，好，安尼好无？酸甜咸苦涩迄个感觉去练，安尼吼，过来。怎在用声表情呢？怎在用情传神呢？你看，字本身就紧的，特别袂赴啊。即阵咱咧念的时阵，你安尼念对毋对啊？紧的，特别袂赴啊啦。啊，即款人除迄个万人中迄个人啊，有哪有即个人啊？你真少啦吼。但是所以咱咧念的时阵，紧的，特别袂赴啊。但是你念得清楚啦吼，紧的，特别袂赴啊。啊，另外咧就讲，迄个万人中咯。哎呦，慢啊是啦，这个就是以情传承。咱就知讲啊，这个人伊个个性就是温吞的，你就慢慢来，所以你有看无？情绪较重的字拢高降调好，水歹，死，赞，好，有无？苦，赞，迄情绪是较重。一般来讲，语文章内底出现这字，伊情绪就较重。情绪较重，各位老师，伊毋是咧讲迄个要足大声，关键词是要放慢速度、拉长，或者是说伊就较缩减，慢，安尼，慢，安尼，你讲慢啊，毋是安尼读，真侪人拢掠准，我爱加强语气，我读甲足大声，其实是有那些颠倒慢会真有效果，安尼，亲像咱咧教小朋友。对，你囡仔们都毋插伊啊！注意，这两字分开，注意，安尼，这就是关键词，放慢嘛。没有发作大声，囡仔30-40个做好话，比你较大声，安尼，情绪较轻松诶，行啦，哼，尤其是哼，你发现无？字音本身就有情绪，哼，关，对。伊本身就你较轻松，你看轻松两个拢第一条，所以你发现无？第一条、第4条、第5条，这音伊就较轻松，第3条，搁第2条，因为第2条，伊音就拢情绪拢较重。微啊笑，俱乐部，我甲你讲，这凉的目肥仔甜尔，像即摆你咧上课上到咧拄久啊，哎哟，你若目睭安尼沙微啊，你毋着目睭舔啊开。如果老师我目睭天上开就安尼啊，我毋是沙微，我目睭就遮细蕊安尼，沙微，这就是文字本身伊就有标志，所以咱咧训练囡仔时阵，就是讲咱就要去注意这个美感，这个文字本身伊就有标志，
过来，像这就是咱的例嘛，拄听到这个消息，就而且拄听到这个消息，伊是咧讲一件代志尔，所以伊是平铺直叙。所以咱咧读个时阵读个清楚倒啊，拄听到这个消息，你莫讲拄听到这个消息，你也未讲后壁消息伊的表情是啥物啊？你着咧做，无你若讲拄听到这个消息，你怎心情就歹咧，对毋对所以咱着平铺直叙，拄听到这个消息，好倒啊，真侪同学拢甲我共款，开始咯，动词欢喜，欢喜甲大声，你莫讲欢喜甲大声话，伊这大声只是咧讲。伊是咧讲较少字字大声，耶！就这个啦这个是耶，耶伊就用罗马拼音来写真好伊毋是 L， 伊是咧呢，因为你用罗马字，因为第一字大写嘛，伊大写拄写一个 L 尔，所以伊有诶人就毋知要读这咧啊，要读这耶，但你看前后文你就知啊，你囡仔一定安尼，国小诶囡仔上高诶耶，有无安所以你看伊就真汉好，所以咱就讲欢喜甲大声喊。耶是耶咧大声，毋是大声咧大声所以各位老师，你爱知影声情爱做伫啥物所在，毋是欢喜甲大声话，你规个拢做大声，平凡咯，鱼仔都暗起，安尼搁过来心肝内，伊就有啥物像 echo 安尼你看戏剧内底，心肝内咧想伊就用 echo 所以你就发耶，心肝内敢若想讲有够赞诶，你心肝内想就袂做大声嘛。所以就是有够赞诶，毋免来上课，会当逐工闲闲闲，拍甲有困甲日头后拍甲床啊，这是心肝内咧想咧，伊就袂做大声。所以你看用声表情，以情传情，就是这个意思。再来，语气爱自然，比如讲阿孙，紧去炒纸箱仔来互头家缀，这就是阿嬷咧甲阿孙讲话，阿嬷永远听孙啊。所以伊咧讲话诶语气，伊就阿嬷诶声，慈爱诶。阿孙诶，有无？这无会啦阿孙，紧去穿纸箱仔，互头家缀。这是我自细汉定定听着阿嬷甲我讲诶话，有无？这是我自细汉定定听着阿嬷甲我讲诶话，有无？阿孙，伊袂做大声啦，除非阿孙做无乖但是咧，文章内底阿孙我乖咧，有无？阿孙，紧去穿纸箱仔，互头家缀。安尼伊只是无改语诶主词，伊后语诶主词就是阿孙诶，紧去穿纸箱仔啦，头家缀嘿，有无？来看第二段，有人这就是讲平铺直叙有人感谢天，感谢地，感谢老母甲老爸，这是一个分号对不对？分号就是伊前后是同样一个句型。有人感谢老师诶看教，感谢同学诶陪伴。我咧，重点伫遮，这是别人拢安尼，我咧，所以这个是重点，所以你爱把这个语气放伫这个时阵，我咧，这时阵大家就会想讲，无你是要感谢啥，有无？所以咱有人感谢天，感谢地，因为天公伯也赐予咱一切嘛，当然老爸甲老母甲老爸这为了阿文嘛，对不对？有人感谢老师的看教，感谢同学的陪伴，我咧，当然音量适中，大家都有讲过。莫迄个足细声，有无？像迄细困歹轻的声，嘛袂使像雷公安尼，伤大声。但这结合抑扬顿挫与语速快慢，传递文章的情感。比如讲，互阮有正确的观念了后，才去甲阮讨论想要种的物件。要种的物件遮尔济这是语速快慢，拄开始较慢了高丽菜，因为伊会甲上重要的物件放伫上头前。较无要紧的物件放伫较后壁，所以咱咧读的时阵愈读愈紧。高丽菜、挂菜、葱啊、蒜啊、番麦、草荠啊、草黄酸啊，你看为什么会酸啊？因为后壁伊有6个点小甜点，表示这物件还袂读了，你袂使草黄酸啊，安尼是句号还是逗号所以你会读我要种的物件，高丽菜、挂菜、葱啊、蒜啊、番麦、草荠啊、草黄酸啊。梦想真济，只可惜菜园无够大，就像这样，那个节奏感就跑出来了，好不好？譬如讲，就这顿号，顿号就是一种并列嘛，QQ 的夜工有QQ 甲春滴做对面嘛，所以 QQ 的夜工，熊熊春滴，
那个地才是重点，有无？目睭就会到遐，满世界走，天坎仔顶有一弯白白的蜘蛛跳嘞跳嘞，你看它就会跳。咱咧跳嘞跳是你也对它跳嘞跳嘞，不够漂亮，跳嘞跳嘞，有无？白白的蜘蛛跳嘞跳嘞，软软啊软软你就学软软啊，你袂使定定软软定定软软，你会当互囡仔去读迄个表情有无？软软的刺毛糖。四个蛇，因为伊软软嘛，所以是伊嘛是慢慢啊蛇的慢的意思嘛。你袂那个刺毛糖四个蛇，你的生情就毋对啊，好无？啊，菜园仔内通拖真济，头一摆遮尔啊近有无？毋是遮尔近啊，伊佫有一个啊，你啊，哦，像这个拄才要讲着，这个啊嘛是将在你会讲假会讲减的，遮尔啊近咧看，近你就读较近嘞，遮尔啊近咧看。遮尔啊远咧看，哦，远就赌场，近你来对，哦，互阮带开眼界，哦，关键词带开眼界，这个是抑扬顿挫、语速快慢，适当的传递文章的感情，哦，我就记这两个咧，哦，老师做参考，安尼，哦好，对老师，这我无去听伊的音档啊，伊可能印出来就是伊就读累啦，吼，安尼。我家己的看法是夜啊，应该那较对啊。有无囡仔会发夜啊，伊袂发累啊。哦，累是咧讲骂呢，哦，你咧讲累哦，安尼哦。所以这可能是视觉差异的部分。哦啊，咱出版社提供的音档，咱老师参考就好。哦，参考就好。咱嘛是爱加问啦吼。啊，你来去甲问安尼。哦，啊，努力处理，啊袂晓就爱问。哦，迄个咱甲问啦吼，袂晓问，见笑一时啊尔。啊，你若永远拢莫问，你见笑一世人啊吼，你永远拢袂晓啊，安尼。啊，出版社真辛苦啊，哦，替咱安尼迄个服务，哦，总是时间足紧的，因为老师拢因为话已经咧开始咧比赛啊嘛吼，无本来这是要摆21月，旧年就摆21月啊，我想比了安尼，大家就较无兴趣，啊，真要比赛进前，哦，咱是来探讨安尼吼，他说我着。甲大家讲，这是我的看法咯。哦，范世老师，你有不共款的看法，安尼吼。好来，服装仪容，这较会发生伫咧高中生。迄高中生，你像阮台南要画高中生哦，哎着穿运动衫啦吼，伊可能打拍球了去参加比赛。我感觉安尼较袂适合无大部分啦吼。啊，你若要感觉讲啥物做仪态、态度表情吼，你着是去看全国赛。啊，比如讲全国赛影片啦吼，比如讲因为这有肖像权嘛吼，啊，所以我来找一个较早我的学生，吼，我学生伊的迄个，伊的吼，互大家看啦吼，我看我过啦，哦，伫遮，吼，好，咱来看阮台南的狮子汉，吼，啊，最主要就是讲，你去看伊的台风啦吼，咱来看伊的台风。哦，这个囡仔我真细看伊大汉。朋友，各位好朋友，大家好，我是编号第17号，今仔日我要朗读的篇目是。哦，你看这个时阵，啊，这个课第10篇，查某囝。听会如，早前重男轻女，查某囡仔想要读册，会当讲是无可能的代志。好佳在，阮出世着时代，嘛出世伫对的家庭。阮兜苗仔散赤，毋过爸母疼惜阮。家底仔感情好，日子艰苦过，无算啥。阿爸伫做学，麦克无开，麦克无开，无声，麦克无开。声无去。是，因为他拄仔我惊有回音嘛吼，所以我把麦克关起来。哦，啊，这老高的挂落树，你知无？
哦，我实在拢会袂记你分享，啊，老师就拢会真好心甲我提醒，安尼表示大家无困去，啊，拢无声就是拢困去啊，哦，伊可能甲声关起来，好，咱起码就倒来看咱的工具，吼，所以较多安尼就是安怎，你要这台风的部分哦，到全国赛啊吼，拢有专门人咧甲伊打杂，所以应该无啥物问题，只是器材还是你像我伫学校，我拢会拜托阮学校的教务处，你办校内的比赛，莫互囡仔穿运动服，莫互囡仔穿制服，假穿便服。第一，我要看对一个囡仔对即个比赛真重视，安尼，安尼，啊，我嘛要讲咱有指导老师，我相信每一间校咧办校内比赛，咱上好就是互囡仔穿便服，请问老师有啥物问题？老师好声。敢无？啊，现在。正常啊，阮听有了。正常。好，安尼老师你家己搁看你的是毋是？你家己的迄个喇叭无开，安尼，好，好来，这你参加全国赛也变就好啊，咱这部分莫用扣分啦。其实我咧拍分数第一个，我就是拍一个，你行来，为你摕过的方式，甲你行去到顶悬。甲评判老师小借问，我一般来讲，我就互你9分、10分、8分，我第一个拍分数。当然这到尾啊，你要落台的时阵，才搁加还是搁减，安尼好，这是我的经验提供互老师参考。再过来，一般来讲，咱车载拄着发音的美感，比如讲落声无，就是讲华语啦内底无，台语内底有诶，这就是拄着啥物呢？咱囡仔即卖的母语毋是台语啊，拢是华语做母语，甚至有人是英语做母语的。所以伊自然，伊即个用英语做母语还佫好甲伊就发袂清楚。比如讲高中的第一篇啦，伊讲同齐，开始是制作者囡仔特别好，同齐是迎接，真侪人伊会受华语的影响，迎接嘛，所以伊就读册迎接，伊就无去啊。算做伊个有啊，你甲讲袂使啊，你袂使读迎接啦你袂使读迎接，你爱读迎接，这就是伊个嘛发袂使出来安尼要安怎，好无佫过来冲行下母甲双头，你像我惯势讲双头无一嘛，结果咱的作者是写双头无一鸭这无好读如果就是的鼻音啦。这落声要加一半的鼻音起来，伊就变这无好发所以咱就爱请练一个练一个像安尼，这基本上声尾教学经验内底啦对囡仔来讲是甲这两个上困难啦最主要是华语并无即个音素，伊无即个发音的习惯，所以即卖囡仔伊无去讲华语啊，所以伊自细汉就无咧讲台语啊，伊囡仔伊当然伊就无才调，甲这发甲真舒适，所以你用实在爱安尼好无这是。伫个朗读课内底听才出现咧，咬你有够咬有无？有个人伊有个人歌毋是伊无发歌，但是会发成歌，所以会发成咬，有够咬的你呢？所以咱毋知本身就讲，你遐尼咬毋知安尼，迄是安尼。我即个词囡仔伊车才发成我，阮，即个减一个，而且即个是爱。加 A 啦好，阮演习袂紧，讲这毋对，演习分袂清楚，有无？实验，有无？测验读毋对去，语言，母语，这读像侪人会受华语读做模拟比赛，模拟课其实是毋对是模拟课。一个比米，一个比五，有无？误会5。若 NG 咧，硬当然泉州腔是读做硬马祖硬是白话音，硬是语言音，硬咧，有无？硬啊，有无？毋是硬咧，硬咧是迄个起手拍啦硬菜的硬，文雅的雅我有无？迄个炎黄注定3件事。如果是就要留人过5更，5更嘛是会使5暂时只是5好，
啊我嘛会当读做五，有无？所以伊这若是读做五啦，像这五声母韵母共款的，爱若五就是文音，啊五就是白话音，哦安尼好。啊，这我经验啦吼，这是我上课咧教囡仔无共款诶啦吼。低年级就是时依时故时话，这今仔无时间甲你讲这足趣味诶故事啦吼。啊，中年级的用英语对照法嘛，有发 g 啊 girl good 都适用。哦，啊来迄个9年级啊，伊晓讲喙啊，你会记安尼哦。啊，无了甲喙闭起来了，啊，你搁讲一个我，啊，搁袂晓你搁继续讲喙，国家下头为止啦吼，这是我诶经验。声母含字，有无？吼安尼，这两个声母翻译嘛无啊，毋过基本上对囡仔来讲是较无遐困难。啊，母咱会当用无啊，无因为囡仔拢记无啊嘛，有无？啊，水歹会歹，哦，你诶无啊足歹，安尼有无？哦，啊无安尼囡仔会甲伊受气，你讲你诶无啊袂歹哦，有无？哦啊，拜拜，有无？啊日语诶学倒歹会歹，哦，用这来引带，哦，我感觉这是一个方法啦，吼，这个是较无问题啦，吼，好。伊诶毋对就是我头拄讲即个模仿，伊受欢迎，伊读模仿，伊无读做无，伊会读模仿，哦，啊无做歹伊会读做歹啊，哦，做歹诶是做歹诶，哦，啊无伊会读做模啦，有无？吼安尼好，啊所以这是这头拄这模拟这两字，模拟，哦这两字你拢爱有囡仔读个清楚。啊，佫有一个字，我会尽量互囡仔去读字这个音，无翘舌诶字，哦。大部分拢会发生迄无问题啦。哦，比如讲一日，你读做一日，迄拢袂扣分。哦，迄拢袂扣分啦，基本上拢是对的。但是你来当读字，咱来说读字啦吼，这应该是对平凡来讲，尤其是对像阮即个老伙仔来讲，哦，你晓发字哦，我都感动到流目屎。你晓发字，才感动到流目屎。安尼伫感情上可能就会互你。较加分，伫咧声情诶部分，甲你加分，哦，安尼，哦，表示你字发了足好诶，安尼，哦，你也甲这音保存来偌好咧。我讲感情上啦，吼，啊，伫迄语音是袂甲你扣分啦，就是语就是会甲你加分，安尼，哦，啊，你就知影加分、扣分，啊，其实是算你共一个分数内底嘛，吼，哦，安尼，啊，另外啦，吼，我嘛要甲老师讲，有当时啊，吼，你若去做评判老师，你莫，我足惊人扣分咧。因为我自然我会讲，伊后壁字啦吼，伫漳州腔内底，字后壁接韵母伊诶时阵哦，嘿，伊会读做五呢。哦，比如讲，阮母啊，伊就讲，伊会讲日头暗嘛，紧去写字，他咧写歌。啊，咱诶教典内底方音叉有曲，哦有曲，安尼。啊，毋过有诶老师无去看方音叉啊。我来讲，我来安尼读，我要读出阮母啊。比如讲，自细汉，阮母啊，就足贴心诶，哦，伊规注意家己。所以吼，若会当写字，尽量伫日头落山以前来写字，哦，安尼。啊，我慢咧读日，安尼，吼。啊，这是阮兜诶腔口。啊，我若万不能我讲，阮母啊，伊就话讲，喂，囡仔诶，啊日头暗啊，紧去写字。啊，有诶评判人讲，哦，你爱读字啊，毋对啊，就甲伊扣分啊，安尼真无彩，吼。哦，这老师做参考。过过来，这足有路，这敢若比自细汉咧讲台语才听分得出来。哦，啊，这是互你加分的啦吼。一般来讲啦吼，评判老师伊袂使去注意即个问题，我就会啦吼。哦，比如讲，稳甲音这两字啦吼，咱台语稳是无发音的，虚稳，毋是虚稳。哦，稳导游，你看稳导游尔，哦，学稳的稳了，稳导游伊并无发音啦，稳导游，毋是稳导游。哦，你读这两字你就知，虚稳啊。毋是虚温啊，哦，伊无安尼读，但是啊英，好无啊英，你有赢了，伊是个华音哦，啊华语无哦，啊迄是啊小英，伊是小英尔，啊是啊英，这做幼路的，哦，这幼路的啦吼，啊这就敢若阮这老伙仔，阮老一辈啦，真细汉就讲台语大汉的啦，阮听着讲，奇怪，你这个囡仔是外省囡仔呢，就是拄则来，哦，就是讲吼，比如讲，阮爸去渔温啊。怪，阮爸去渔温啊，就对啦，好无？啊英咧无赢呢，哦，足赞。啊英咧无赢呢，怪，查你这个所在，吼，这是我头拄写，好无？吼，啊这老师咱看者就好啊。再来，就这语文，咱高中内底第7篇哦，这嘛阮台南囡仔啦，吼，黄彦福，好
好无吼？好，伊就讲虚韵，你袂使读虚韵，哦，你讲，咱读的是第7篇虚韵，你读第7篇虚韵，哦，还做标准的，好无？哦，迄当盘人毋知啥物缘故，你要读啥物缘故，当然嘛是会使。即头较即摆来讲的省略原则，有无？处理6窟虚韵啊，有无？你看虚韵啊，拢互人偷读，迄就像安尼，吼，好。算了，咱来看音这个，有无？但伊的音听起来，伊伫元音音甲的中，伊有一个括音 a， 所以实际上伊的发音是音的，音，华语是小音啊，小音毋是小音，毋对，哦安尼，好，这足有效的，哦，但是咱来咧指导囡仔时阵哦，要注意，哦，倒过来你看哦，这就是音，咱。囡仔内底 I N 跟 I N G 分别写清楚啦吼。我即摆在咧讲音，咱咧读的是安尼，差120项，好食，去营养的菜。你看营养的菜，第二个，因为拄着热热上清的，哦，迄是上较袂做表情哦，表情是清，上清的，你毋是上清的，上清的，有无？伊有咧 E 的音走出来 ，A 的音走出来。哦，对，经一项，有无？得奖也是恭喜，就会当经一项去，哦，安尼，你读得真好，哦，这就是明明角角就是遮啦，吼。第四，就是我刚才讲的引导，减省的原则，哦，比如讲台语的 an 跟 aat 啦，吼，伊的头前若加一个 e 的时阵，因为咱知影嘛，安是啊喙形上最大嘛，伊个响度最大。所以尾仔喙齿走来中，伊就变安，伊就是安，伊就是安。伊即话头前放一个伊，咱知影吼，伊伫发音内底伊的字，伊的字的位是上介悬的，伊有无？你看我的字，伊而且而且呢，哦，所以伊的位足长的咧，足长的，所以这个介音到尾伊佫爱转来遮，尾伊佫爱有转来遮 n 而遮嘛。n 而遮，所以你发音的时阵就是 ERN，哦，拜托诶，迄喙齿足无用诶，所以伊就产生一个省略的原则，伊即马就无爱，伊无爱读到伊读到 A 尔，哦，伊读到 A 尔，伊就变 EA， 有无 ？N， 甚至到尾啊，伊嘛无爱发啦，伊就变 N， 所以会变 N 头。所以咱咧做评判诶人哦，伊读做 N 头，毋是读毋对去。还是自然的音变，省略的原则，哦，省略的原则，即互老师了解一下，你就是安尼，好无？变变 n 变 n 变，所以真侪人讲变啦，其实伊读的是一个变啦，你袂晓共扣分的，吼，安尼，搁过来，选手掠较袂好势音，哦，比如讲嘉南大圳是日本的工程师发电有一所设计。哦，这个足歹读的，设计，我会囡仔读设计，好无？这嘛袂说算毋对，伊就是他拄仔的省略原则，哦，搁有就是较读袂使，舌尖、舌根，你咧练的时阵是安尼，对啦，特别，对，哦，老师袂歹，哦，咱搁甲即个加起去，哦，搁有特别啦，吼，发袂介好的音，特别，哦，特别。囡仔嘛读袂好势，咱家 delete 啦。哦，多谢老师啦吼，对啦，有些小朋友上无哩，好，特别。好，开始我等下加好啦，哦，因为这时间的关系。好，再过来，这个介重要，这个是囡仔才去扣分去。指导老师教无对，你毋知影，什么互补原则啊？这头前的迄个老师家己看就好啊。哦，我直接讲，我直接讲结论，就是安尼啦吼。我举例就好，这是拼音的问题，这毋是读的问题，念无问题。但是囡仔咧练字音字，伊会写安尼，哦，伊会写做安尼啦吼，伊会写做安尼。无伊念着啊，老师，你读个念呢？为什么你一定要注意呢？这就是同音乐迄个同音位的迄个互补原则啦吼。老师，你家己去看顶悬的就好。我发现时间要到啊，
我答袂了，有无？你袂使写呢，重点会谈到是后壁遮，就是讲伊若是落声，伊用落声母，还是讲迄个平声母互补的时阵啦，互补分布的时阵，后壁接的是平音韵尾，平音韵尾就是它后面的韵尾是 end，伊头前的声母就要用落声母，爱有这，记咧，举一个例子，因为华语内底它会像这个困难的难，它是这样嘛，安，它也是鼻音啊。所以他做出来是这样啊，好不好？他只是把这两个并成这个俩，所以有困难的难，安宁的宁娘，好不好？慢、梦、宁，伊的声母甲韵母拢平音咧，对不对？古咱台语无温存这个情形，所以你看，这台语内底啦，这头前这个声母，伊是比这个读音声母，安尼，所以咱一来看这，所以真侪囡仔会读。我是台南人，听起来就是硬的，听起来就是外省仔人，有无？歹势，袂使讲即个事。我只是举一个例啦，就是讲，咱会笑讲我你是外省的咧讲台语困难，有无？你袂使讲困难啊，你袂使讲毋免啊，你袂使讲农民啊，你讲安宁啊，慢慢啊来啊，迄个迷茫啊，方面啊，这拢毋对。但是囡仔伊毋知影，或者我真侪指导老师伊嘛毋知影。这叫做另外一种讲法，迄个龚成老师讲的，伊讲这叫共存限制，就是讲声母韵母袂用个同齐是声平声的。你会甲我讲，老师问咧，就这问其实是另外一种问是因为伊后壁 ng 伊是文化声母，伊毋是韵尾。伊是文化声母，所以你头前爱用平音，做伊个声母，所以问是 mng， 人是 nng， 迄是安尼来，好，今仔咱的重点毋是咧讲即个平音，咱是咧讲你的读音，再过来下过音节的连音变化，比如讲连音变化是讲两个相连的音伊为着发音方便。其中一个音会变较接近另外一个音，伊发音的位置，安尼譬如讲心部，心其实是舌尖音的 ，n 舌尖韵尾，但是不是双唇合音，双唇声母，所以伊就读做心，伊就先合出来，心部。金蕉是后字影响前字，因为蕉是舌尖音，金的韵尾是舌根韵尾，所以舌根搁要走来舌尖过去啊。我甲头前读做舌尖，做变金蕉是安尼来，所以你袂使讲金蕉是毋对，我一定要读金蕉，我一定要读，伊是我的新妇，安尼无自然啦，伊自然合音，比如讲北斗，其实伊爱读做北斗的，但是伊后壁倒是舌尖音啊，所以伊头前伊 t k 就变 t 啊，那个北斗，我北斗疼，你嘛喊你咧讲我北斗疼，你要读安尼当然我嘛袂使讲你毋对啦，但是基本上较自然的是，我腹肚疼，因为我一份头食迄个一斤金蕉，安尼，我请阮新妇去买药啊，你著甲这斗做伙，安尼互囡仔去练习。再过来，即个随韵衍生，嘛是我咧教囡仔时阵有迄记得老师伊安尼甲我有阵时就这啦伊就讲我来甲讲迄个。柑仔起来，迄个囡仔就讲，老师，阮老师教柑仔咧。我讲为什么叫柑仔？伊讲迄拼音就是安尼拼啊。原来伊就毋知影讲，这叫做随韵衍生。随韵衍生就是讲，迄个伊后壁即个啊，伊无声母嘛。伊这有韵尾嘛。伊韵尾会走来柑仔连做伙嘛，所以就变柑仔，好无？柑仔，你看伊 n 伊就变 n 嘛，好无？就顶啊。伊就变 ng 嘛，像这入声字，因为 p 是 n 来的嘛，对不对？所以是阿爸，伊就变无嘛，安尼，管啦，互你有看无？伊 t 就变了嘛，因为 n 跟 l， 因两个是同音位嘛，伊的入声字，伊这个 n 的入声字是 t 嘛，t 反推回去变 n 嘛，n 跟 l 伊是同音位，一个平音，一个是落音嘛。L 是半落音嘛，安尼，管啦，
啊，佫有贼仔，有无？贼仔就是咧有空无顺咧乌空诶啊，贼仔，有无？啊，就这为什么要用红字？因为伊除了水印衍生以外，伊佫有一个现象，伊嘛当读做水前变调。譬如讲哦，吼，这物件足甘诶呢，有无？足甘诶，就是一般诶轻读，足甘诶，有无？哦，啊，如果有三声是啥物啊？迄个水印衍生，足甘诶，哦，足甘诶，足甘诶，就是随前变调，一套从第一调，平调它就跟着平调，降调它就跟着降调，新诶，所以就有人就甲问讲，我要读去足新诶，还是要足新诶？我讲拢会使啊，这是两种无共款诶读法尔，意思拢无改变。好，冰诶有无？冰诶，我爱食冰诶，你感冒冰诶莫食啦，你感冒冰诶莫食啦，有无？湿诶，这个无这个问题啊，湿诶，有无？别个，有无？迄个毒诶，这是有毒诶，安尼好，这个老师了解一下。像这就是我一个经验嘛，我一摆去教一个囡仔，因为我是去甲伊教嘛，伊就讲，阮老师拢讲爱读一个人，我安尼哦，当然我无拄着，我毋知伊原来即个老师是啥，无我得甲伊参详啦伊若要改变，嘛是爱来尊重原来的即个老师，伊若要教一个人，伊就读做一个人。就是惯势，咱咧读的时阵要读到分组，你会读做一个人，你会读做一个人，这是每一个拢共款的，好无？大家安尼，好，佫过来即个是逐个恰谈倒去，安尼啦，甚至有的老师伊就我讲，好，我开你读第一条好啦，安尼，咱注意听你看，袂，这就是4H 啦，4H 就是讲，伊第4条，但是伊是用缩喉音，伊是用脱音啦，缩喉音，后脱音啦。用后头面做结束的就是 H， 而且是第4条而且伊是做复数的时阵，伊做虚数的时阵，伊的变调毋是变，因为咱知影4H 要变第2调嘛，比如讲，迄个肉骹嘛，要跋筊的肉骹嘛，会变肉骹，这是实数内底伊的变调嘛。但是伊若做虚数的时阵咧，比如讲像这嘛，要，好无？要，就要知，好无？是讲像这干嘛？你叫我买面，有无？伊就是读买，毋是买面，是买面，你叫我买面，你叫我干嘛？我教你，真侪人会读我教你嘛，我教你会变即个呢，好无？我教你去，比如讲，好啦，明仔载我教你去啦，我字是安尼写，好啦，因为人就袂误会嘛，好啦，明仔载我教你去啦，但是你若讲，好啦，明仔载我教你去啦，我无爱去呢。我教你去呢，好不好？安尼好，就我教你去，我喜欢跟你去，好不好？这个就是实词，这个就是虚词，所以我教你去，好不好？就这样个嘛是啊，好不好？你过来过劳的实词嘛，所以4H 变第2调嘛，你记这个嘛？你这个读做高短调嘛，高短调用做这个记号嘛，你过来过劳就这个变调嘛，变调你就做一个记号嘛，过劳安尼。好，较紧诶，佫剩8分钟尔，像这食，这个伊本来读做在嘛，食是借伊诶意思啊，无借伊诶音嘛，所以这是个训读嘛，这个人才即摆才来，你着这个囡仔往上，好不好？教嘛是共款，我着教顶，呛到要死，好不好？这教顶实词嘛，听到要死去，好不好？就比较起来，伊诶实词嘛，你较水。好不好？佫较这两个拢变成，佫较5嘛要敬你，好不好？嘛会敬你安尼，佫来食，共款伊若毋是当名词的时阵，伊就变调变高短调，爱变名词的时阵就是书声调，好不好？你互我伫遮等遮久，好不好？遐济钱，好不好？放伫遐，毋惊去互无去互，安尼。人称代名词，就这什么人称代名词呢？比如讲，我无爱啦。咱知影名词的最后一个字或单独读的时候，喵到伊是不变调，对不对？但是伊若变做人称代名词，伊拢要变调。比如讲，较早有一句话叫做，到底是要讲人饲我，我饲人，是讲人饲我饲人。其实这个人饲我是指养我的人，养育我的人，它是代名词，所以爱读人饲我饲人，
毋是人饲我，我饲人，啊，那个变咧我饲猫，啊，你就变迄个啊，伊就变一般的名词啊，伊就毋带名词啊，吼，安尼，吼，啊，这头拄有讲过啦，吼，啊，咱即马就，咱若买迄个啦，吼，咱安珠老师有写一本册，这是台语的啦，吼，台语迄个朗读好骹手啦，吼，啊，就较早啦，吼，我看觅，就较早，阮就是阮这就是阮拢读这啦，哇，吼，啊，因为这本册已经绝版啊，这本册已经绝版啊啦，吼。啊，我著去校甲借来用啦吼，这有当买就有当买啊，名家教你朗读，较早阮咧教材啦吼，阮咧教，迄是华语教材，哦，啊你拢会当参考啦吼，所以你咱袂使甲他靠咱家己感觉去教朗读，吼安尼好，哦，啊就这就是选手，咱即摆较技术性诶，他拄仔是你爱读得着，哦，你爱读得着，啊搁有，哦，啊比如讲我即马吼，我有写一个例啦吼，我是安怎教诶，吼安尼好，比如讲，我要教囡仔第一篇，吼好，啊，拄开始诶时阵，你爱读着，各位评判老师，即个位是量词嘛，所以你有哪些老师会念？各位评判老师，我感觉是各位评判老师较好，啊，你莫读各位评判老师，哦，各位。评判老师，我捌去评过一个囡仔足古锥的，哦，我毋知影老师安怎甲伊教，迄个囡仔伊咧小姐问的时阵，各位判，各位判的，各位判的，我是判来哦，伊个各位判的，各位同学，啊，阮知老师个，阮当时阮知就甲找过，安伊来安尼甲恁叫，各位判的哦，各位同学，你看，我有写一个8，就是讲你尽量读第8条，各位。评判老师，各位同学，哦，啊，你哦尽量会读大家就是大家，伊就是代名词，所以你看伊是写主家哦，伊是哥 A 家哦，但是你袂使讲大家好啊，哦，迄比大家啊，迄大家好哦，我是你看我名字袂用个变调啊，但是你自然就会变调啊，我是第一号哦，这个上好咧，我用黄色就是。代名词，有无？今仔日你会使讲即马会使，我做买拢读的，有无？买就往上，你看我记号，哦，我甲囡仔讲嘛，我买拢读的，伊就是买4H 变第8条，伊是虚词。买拢读的篇目，你上好读篇目啦，因为咱的比赛就是讲，我的篇目是第几篇，咱上好莫讲，我买拢读的题目是，啊，你读题目都复写。当济人好食菜包，啊，你题目你就读了啊，哦，啊，你会当讲文章，会当讲篇目，哦，拢会使，啊，当济人好食菜包，但牙尖，啊，是我停一下，好无？哦，啊，若无你就像王秀荣老师迄篇，你中无停，哦，第1篇爱对路的王秀荣，爱就比王秀荣做爱对路，咱秀荣老师捌写一篇叫爱对路的，哦，啊，伊名叫王秀荣。啊，你若拢无停，伊就变第1篇爱对路的王秀荣，安尼。是你啊，规是若无我要来去观念甲你用。应该是袂足爱对路啊。哦，好，就甲平老师啦，甲平老师，伊就会替咱做这个记号。这下底2抓2顺呢，伊就是读本调，哦，读本调安尼。啊，所以你看，咱着甲迄个像这啦吼，对。平常普遍的，有无？哦，伊即个下就对头前，伊就随前变调，偏的，有无？哦，安尼好。啊，首先迄个伊新名，啊，伊 ing 跟 ing 分袂清楚嘛吼，所以我拢会叫囡仔你家己写名，家己写咧，爱主笔读袂好，伊就讲主笔，伊入声字无去啊，所以我就会叫伊写入声字写咧下底。准备，我家己当然，伊写无好诶所在，我就会做记号，我就会做记号安尼，啊，家己做记号。所以你老师家己本身也有稿，而且稿我有2种稿，一种是写伫纸里，一种就是写伫一种就是写伫电脑内底，伫电脑内底做记号诶安尼，好，就是我名啊，有无听他普遍诶随前变调，这几个人称代名词会自动变调，尤其第3人称，连高字嘛拢变调。安尼箭头别去顶悬表示4H 变做高低调，
啊八就是第八条，哦，啊单线字的本体就爱变调，啊不过真侪粗粗接触的人，伊毋知变调，正如动词、量词 ，A B， 有无？啊是迄个 A B A C， 拢会当做记号啦，记咧，当这是迎接功能的开始，安尼就毋对啊，当这是迎接功能的开始，有无 ？A B A C 就是一双一双，伊囡仔拢会读一双一双，除非有顿号顿开，哦，啊就这出现，伊囡仔第一届读伊会读，出现一项外部头较少看到的物件，菜包，啊就讲出现一项外部头较少看到的菜包，哦安尼，好，啊上尾，咱的时间到啊，哦上尾最后老师甲你看，这是我家己的经验，我指导囡仔，我对安怎拣选手，好无？安怎拣选手，哦发音准。啊，声爱水，啊，台风爱栽，好笑神，好看头，有气质，知变巧，有动头就是足堪美哦。你甲超几日的拢无要紧的啊吼。好，啊，再过来，我感觉腹部呼吸足重要哦，因为我看有囡仔咧换气时，今仔去我稍微拢吐的，哦，你足喘安尼哦，啊，所以你要练腹部呼吸哦，吸，哦，巴肚张起来哦，安尼，好，啊，外气时莫有气音啦吼。莫有气音，你像我这把示范一次，啊，我换气是没有声音的，我试试。各位评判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第一号，你看，我是第一号，我换气啊。今仔日我所要朗读的篇目是第一篇，我有换气哦，但是毋是安尼，我要朗读的篇目是。第一篇，我这种声音尽量避免啦，吼，尽量避免安尼。好，最后老师了解一下。啊，我教下底这是较事务性的办法，吼，毋是讲你迄落，怎么这固定的节奏啦，吼，啊，佮跳句尾啦，吼，伊就是像安尼，开始，这个了咱就结束啦，吼，啊，阵老师家己看。各位评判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第一号。今仔日我所要朗读的篇目是，这就是固定的节奏跟句尾上扬啊。安尼其实安尼是毋好的啦，吼，安尼是毋好的。好，啊，即嘛吼，我即嘛先甲即个放起哩，迄个我云端啦，因为这底啊俩吼。所以我先把这放起哩，这等挂一下，啊，咱随下课哦，嘿，哦，迄个我甲伊放起哩云端，这等挂一下，啊，我先甲连接互老师哦，哦，啊，你爱记起来哦，嘿，因为我是讲无人会买这个，所以我无先甲伊放起哩啦吼，啊，既然老师啊，你会当去参考一下吼，啊，我甲这个放起来。这，哦，好啊，我找一个哈。好，这是今仔日的讲义，吼，啊，各位老师你会当把这个连接，吼，甲伊记起来，吼，啊，我会放几工啦，吼，啊，你若有需要，吼，啊，你就摕去用，安尼，吼，可以补充。啊，你若感觉我有什么所在有时间出来咧，你感觉无啥同意，你嘛当你会当甲我讲，吼，啊，我来过来问别人看卖是毋是我讲毋对去，还是我讲了无介属实的所在，安尼，吼，啊，时间的关系。咱的时间是毋是到11点半？哦，所以咱已经超过9分钟啊。上好的老师爱准时下课，哦，所以今仔日我朗读的妹妹角角就先到这个所在，哦，好，多谢大家。老师，今仔日毋是到11点半呢，是到12点呢。老师。安尼哦，安尼上早。哦，看到8点钟。是，因为较早我会记你有关时间是11点半，到12点哦。是。老师，你谁在引导？不给看半点钟啦？
这是唱歌咧讲出声是无？这别插落啊，无影啦吼，哎呀，有人叫我上课时阵爱甲迄个镜头关起来，吼，好，有老师敢若问题吼？有人举手，有人举手，来，请你讲。你好，我是蒋依纯吼，我请问一个就是有，即马龙头比赛变做讲人会要伊讲学生啊，可能龙头第一名，毋过会晓讲台语，变做爱用放假即种形式，如果变做讲，颠倒讲台语讲袂好势，学生啊无法度去讨会。咱土变做讲，互台语有兴趣，互去训练伊的台语。毋知影老师对伊讲，用这放假迄个经济度，互去讲出台龙头比赛，有啥物看法？哦，老师，你即个问题，其实伊这是拢是训练语言的足好的方式，只是伊的方式无共款。比如讲，朗读是。甲咱平常时咧讲话较无共款，因为伊是咧朗读散文，伊是咧朗读文章是文。啊，你若像网家内底，你要用网家，比如讲，你像阮台南市伊就有迄个微电影的比赛，就是戏剧的比赛。像咱即马全国语文竞赛，伊要教迄个情景式的演说，佮用另外一种方式，就是去读剧本。其实伊甘咱讲话，读剧本有剧本的方式，朗读有朗读的方式，演讲有演讲的方式，有真侪人咧比上咱的语文竞赛嘛。讲咱的台语比赛的语言，其实比赛的语言嘛是语言的一种，只是讲伊较无遐生活化，所以咱毋才会走迄个啥物啊？咱毋才会走迄个咱咧讲的情景式的演说出来，安尼。所以我感觉这拢好，只是咱指导老师。平常时啊，你咧甲囡仔，我咧教嘛是来，你即马要来参加，你今仔日来朗读，我就甲因讲，为即马开始吼，你要甲你的频道转做台语频道，转做台语频道，所以你要用台语去讲，强迫伊讲台语，互伊讲台语，语言的使用是一种习惯，是一种惯势，你惯势讲台语，安尼，伊就会断掉。咱即马因的台语伊参加无，囡仔参加无不能败，你知无？所以。有每一种方式，只要囡仔肯学台语的，咱拢家教。只是到尾啊，你爱甲伊讲台语，就是爱讲，爱讲。咱即个囡仔像我咧教囡仔的时阵，咧教国中囡仔也好，国校的囡仔也好，尤其国中的囡仔，因为较早我伫国中咧教，阮台南真特殊嘛，有几个间校伊是国中就咧上台语课的，国中伊就用单性课程咧上台语课，像海淀国中。我有咧教海淀国中甲安定国中，因着咱大家拢抢课抢到要死去哦。阮这国中新华国中嘛敢若有，安平国中嘛敢若有，伊就用一个台语课咧上，咧用囡仔上台语。所以咱除了互伊讲听含阅读感写听话，其实大部分拢咧互囡仔讲，安尼互囡仔讲解决安尼好。咱翻头来讲这个其实这足重要的呢。好佳在咱还佫有半点钟的时间。老师，我敢先甲大家报告一个消息。咱即摆咱伫 meeting 内面是100个，伫线顶是950个。安尼所以咱今仔日已经超过1000个，超过1000个伫咱的现场。所以可见是大家拢会真关心嘛，真爱听咱的帮老师甲咱分享，甲咱大家带这节课。这2点钟，咱多谢帮老师多谢大家参与。好，请老师继续。多谢咱馆长愿意有互大家这个平台这个学台语的平台安尼好，安尼就多谢馆长。其实我最想要讲老馆长的毋过我惊馆长会讲我是外老好啦莫叫我阿祖就好啊。好，就这啦就这。迄个每一期过啦你拢爱一期一期来。咱即马着囡仔位头到尾是安怎指导的？先经囡仔啦我要甲大家讲啦，事实上，咱的生张啦是爸母生成的啦所以其实伊规拢读啦
朗读是声音较重要，声音较重要。啊，有当时啊，有老师会讲，即个囡仔吼，敢若外在无介好呢，啊，去做朗读选手敢好？我讲啦吼，逐个我毋知，我无咧看囡仔实在，我听伊诶声，听得有起鸡母皮无？今日有感动无？想要流目屎无？安尼所以咱咧竞选手啦我看顶段一张就是讲选手安怎来啦其实上好是对一个你敢知？第二个是上好的来源就是台语老师，也是本身这个老师伊台语真好，伊推荐来后来初选的因为囡仔拢是安尼嘛，伊嘛是参加华语的，伊有参加台语的，安尼除非学校是甲伊规定讲你会甲来当参加华语，袂使参加台语若无一般来讲啦上好的，咱讲无输赢，上好的拢是可能华语咱台语敢若拢叫人用剩的，尤其是我家己的经验，咱来讲，我服务的学校，较早讲要台语比赛，我甲伊讲，迄个囡仔拢咧强庙的啦，拢强庙咧用咧耍的，我说台语上好，叫伊来，其实囡仔足赞的，你知毋知？只是伊，但是你要训练伊做语文竞赛的选手，伊台语你要叫伊读就困难啦，因为叫伊讲台语真够讲台语所以拄开始咧参加语文竞赛，要记10步的，就乌的，看起来是足装卡爽的，迄个咧参加比赛，安尼。我毋是讲这歹但是这囡仔你要甲伊训练做语文竞赛，角，有点仔较学啦，较学，所以这几冬已经改变啦，已经改变啦，真侪囡仔伊是为华语转来做台语，这囡仔伊有华语的基础。你只要伫台华语内底无共的所在去做一个改变就会使，所以我感觉上好的是即个啦，对个。若是学校选出来有的囡仔是老师家变，虽然伊足敖，但是你要叫伊来训练训练袂起，即个上歹赞，若家长来相找啦嘛是有啦这拢是提前来讲，毋是客气来讲啦。是讲，因为伊是临时来嘛，家长就讲，我即个囡仔来练看卖安尼，家长有心啦就是有当时我来甲讲，无你来练字音字型好因为伊迄上场伊会惊，伊会轮场，你知无？因为怯场，伊会轮场安尼好来，要咱竞选手这几个老师记好啦怎个知影变巧？你敢知？因为像去年全国赛的题目内底，因为伊主办单位处理了无好势。伊个是顶办的，伊内底伊无用台湾开体嘛，伊要甲伊缀做 PDF 嘛，所以有走乱码出来。你若知影变巧的人伊就知影讲，这毋对这个伊会发真后文。若毋知影变巧的人，伊拄甲巧过人过，是去读一个毋对的，安尼就无好安尼就无好后来，再来，腹部呼吸，大家爱练我即摆徛起来，你看。腹部呼吸就是安尼，你漱气的时阵，腹肚是摕起来，有无？你会当摕一张卫生纸，摕张卫生纸搭里壁咧过盆。你看我咧盆的时，我遮咱袂紧张你会当读足，你腹部呼吸会当读足久的，你气会继续长的。安尼你嘛较健康咧，所以爱中气十足，气爱有够长。我甲你讲。我家己的经验其实我的声无好听所以我唯一无去参加过全国赛的项目，就是朗读啦。因为本身我的声就拢我的声质嘛无介好听搁迄个我的声搁烧声所以我去参加朗读，阮上佳，阮台南市比赛，我得第3名尔。拢迄第一头2名拢查某有较济查某会较水佫会使奶咱就较好我本身就无好看，声嘛无好听安尼好毋过总是安尼啦你要训练，你着甲好甲伊训练所以我若去演说会使因为演说伊较重内容，伊内容是50%，伊占较大面伊的声调这40分所以你可能
你只要你讲平时爱讲的话拢真标准，吼，安尼你就向扣分，吼，啊，你会当伫个50分内底去加分，安尼吼好，啊，搁过来，一字一字来哦，你看，这就是 ABAC 的故事，一字一字来，我来用顿号就是一字一字来，一句一句对，哦，这是有顿号哦，啊，若无顿号咧，一字一字来，一句一句对，有无？逐字叫音叫互清楚了后，比如讲伊清楚，就做清楚，啊，清楚。这时你来甲伊讲，这个是毋是闪电 N， 闪电 N， 华语的闪电 N， 咱喙齿开拄掉了 N， 有无？啊，清就是舌根音，清楚。搁来较注重声调、变调、轻声、连音变化，哦，啊，为调到线到面。哦，到面啊，所以咱拄开始咧教的时阵，有的囡仔拢老师拢干那教伊到4分钟的时间，我感觉安尼毋好。咱拄开始的时阵爱甲规篇的文章拢读互了，啊，我会甲囡仔讨论讲，你感觉即篇文章伊到底是咧写啥？啊，伊是足欢喜哦，还是伊是足艰苦？啊，即嘛囡仔，咱真诶拢读过拢真好啊，拢分甲真清楚，适合各校的文章拢是较活泼的。较活泼的，哦，啊，囡仔读起较快乐。我想较早较早咧经迄个教育部拢读过，啊，你叫迄囡仔咧读，阿爸上尾甲伊甲你讲迄话，啊，阿爸过身去啊，哦，啊，伊着拢囡仔，迄囡仔免哪法度读迄个文章，对毋对？哦，阿妈，请你听我讲，你选迄个文章，迄囡仔读起来艰苦济寡，有无？哦，啊，即嘛就较好啊，有无？哦，啊，你想话囡仔讲，即篇就是足快乐的哦。哦，啊，足欢喜哦！啊，囡仔，伊就知这叫表情，即篇规篇的表情，啊，你甲囡仔讨论，啊，有当然，伊囡仔伊表错情，啊，你就甲讲哦，安尼你台语爱搁加强哦，哦，人伊即个所在是咧讲啥，所以伊的声情是足快乐的，哦，还是讲即篇是足紧张的，还是即篇是咧幻想的，哦，咱国小的几两篇是咧幻想，在幻想的时候，啊，咱幻想，咱就等于看人个。来看电视的时阵，幻想诶，伊就是用迄个铃琴咧，有迄梦幻的感觉。啊，你爱去读做梦幻迄个感觉，哦，就迄个联邦就是啊，哦，伊要伫联邦内底哦，会当喷烟，哦，咱飞足紧，迄就是种幻想。好，好来，再过来，规篇哦拢会晓念了后，开始借用比赛的语速甲节奏来教选手朗读，哦，好。啊，这我会改袂着啦。其实这篇文章，因为迄阵刚开始咧教做这个 PPT 的时阵哦，真侪老师伊袂晓看台语字，所以我是用迄个啥，拄开始我是用华语写，哦，啊到尾啊，我才发现讲，会晓看汉字，台语汉字的老师愈来愈侪啊，所以我就甲伊改做汉字，来做咱的台语字，啊有阵时啊，你识较差啊。规，哦，啊，改袂着，好安尼，规篇拢会晓念了后，好安尼甲改一下，开始，而且改，了后，哦，好，啊，就开始用比赛语速甲节奏来教囡仔朗读，哦，教选手朗读，好，第四爱注意哦，声调莫过头悬，哦，这个悬爱改一下。有那些改无着啦，动一下啦吼。好，语速伤过头紧，伤过头慢都毋好。再来，千万毋好出现固定的节奏，甲翘句尾的现象。一般的来讲，朗读的语速是1分钟量记约180字，迄个卡刀。当然，你爱看文章的性质。一般来讲啦，吼。咱若是以文章来讲，好，比如讲安尼啦，吼，咱即马来看，吼，你看这是我咧教囡仔的时阵哦，家己做的记号啦，吼。一般的来讲，囡仔伊会读到即个所在，差不多读到正手边的第2抓、第3抓，从结到第4抓尔。你若讲4分钟，你甲读到了啊，你读到了哦，啊时间还袂到。而且你读了足好，你嘛袂着顶，伊表示你语速是伤紧的，就准讲你足够讲，
阿孙，紧去传纸箱仔来互头家底，这是我自细汉常常听到阿嬷甲我讲的话。哦，啊，比如讲你学你讲足标准，但是你规矩也读个了，迄种其实你拢上紧啊。你要调整的机会就真少。啊，比如讲你读到遮，时间到，伊就验。哦，比如讲你读到遮，验4分钟到，伊3分钟的，甲伊点醒一摆，你搁有1分钟的时间嘛。哦，啊，第二个就4分钟，你听着验，你就要收落来。啊，你若讲听着验，搁倒手边搁读无了，啊，你就表示咱安怎？咱已经练了伤慢啦，吼，咱已经练了伤慢，安尼好，来，再来，咱就来看这是朗读的记号啦，吼。毋过各位老师介在你家己，这是提供互老师做参考，安尼尔，好无吼？比如讲轻声读，哦，爱重读强的时阵，这个较早阮咧做记号嘛是安尼，啊，语调上扬，你说文啊，小我拢甲囡仔讲，我毋过我是圆弧线来起，哦，变调我会画安尼落来，好无？哦，连起来读，有阵时我用圆弧线，圆弧线，就是讲你咧读的时阵袂使读一粒一粒，你不可以读颗粒，哦，连续轻读就是颗粒，嘟嘟嘟嘟嘟，安尼，哦，连续重读就是，哦，较起码咱来记一寡个，好无？哦，安尼，咱爱看比赛，全国赛是4分钟，所有组别拢是4分钟。但是你像阮台南市啊，因为初赛的选手足济，所以阮初赛是3分钟尔。啊，咱若咧练选手吼，拢以4分钟为主，因为伊若听到伊就落来，伊就不管啦，因为你读无了，伊就甲你扣分嘛。哦，伊就毋是像咱的迄个台语的迄个啥物啊，人尽可取是尽量爱读个了。啊，咱这毋是，咱这是读时间的，但是你嘛袂使拖时间啊，读伤慢啦吼。有囡仔就讲，安尼我读较慢的啊，安尼毋对嘛较少，安尼袂使，爱自然啊吼，爱自然。好，啊停顿，就较早阮咧练朗读的时阵，伊会甲囡仔讲逗号停半拍，句号停1拍，段跟段之间停2拍，安尼，所以囡仔就出现这个情形。阮拄开始阮是从3年级开始学，我比如讲，阮对3年开始学，就安尼。当这是24节气当中的第一个节气，因为要晚年迄种囡仔就看，因为要晚年，所以当这嘛叫做小过年，就安尼，点2个，就讲，较早看到菜包，要换单，要换单，一定爱换喘开一个。甚至小可单头一个，这拢会使，这是拄开始啊，到尾啊，伊就变一个真自然的节奏。当这是24个节气当中，A 头前一定是读本调嘛，这个画无对咧，这个是按2条线，好，第一个节气，因为要晚年，所以当这嘛叫做小过年。当这你看伊就较长些话比如讲，真正看到的物件，菜包菜包就是关键词，所以你才会读做讲出现另外一项外部头，较少看到的物件，这个破折，这个破折号，伊就是要互你小可讲重点，所以你要小可停一下，物件菜包。安尼伊重点嘛，伊即个就是，伊即个重点就是菜包，伊关键词就是菜包嘛，安尼，所以你要甲节奏读个对啦，节奏读个对，好，你个翻头倒来看遮，这记号是安尼啦，这记号是老师你家己去做，你家己去做你看有诶，是你甲囡仔讨论，你甲囡仔讨论，看要安怎做记号，过来，徛起的时阵，比如讲，这就是台风的训练啦，听到1号请上台，一般来讲，大咧数学开，你较袂紧张啦。像我讲我足够冷场诶，我足够紧张诶吼。安尼，我即个人安尼啊，因为我就较避暑哩，安尼，我就安尼，试，微微笑，心内就咧想，上计上尾名尔，我若参加比赛，拢足够安尼你家己家己较轻松诶，安尼，徛知。目睭先瞄一下，扫描一下，
走入他拄啊头前的评判老师，啊，甲后壁参赛的同学，哦，安尼好。啊，这你去看全国赛的影片，你若无买 DVD， 哦，啊无你就去看建本学啊，看头前迄就会使。哦，过来个会读法会摕法啦吼，个一般是安尼哦，因为我捌看囡仔吼，去比赛时阵，个摕到半个，你知无？所以我拢会叫囡仔先安尼，哦，先凹安尼啦吼，先凹安尼。啊，即面爱囥，即面囥下底，咱客时是摕安尼，哦，啊也未食，摕安尼。老师无画面。即等下，我互大家看一下，摕安尼，好无？哦，你莫摕安尼哦，安尼会半个哦，哦，安尼会半个，好。所以这其实这是上是体课程较好啦吼，好。啊，因为伊纸是 A3 的嘛，所以你 A3 的真大张，这是这2倍嘛，啊，话就摕安尼害，迄拢毋好啦。哦，你就甲凹安尼啦，吼，凹安尼，凹安尼，哦，凹安尼，哦，啊，这个手凹的所在哦，伊是朝下，这个是朝上，哦，安尼，无安尼才袂挂落啊，你若安尼会挂落啊，哦，你若紧张安尼会挂落，啊，若安尼，你的手甲塌落，哦，手塌落，所以伊就较袂挂落，哦，安尼，所以伊这就是讲 A3 的朗读课伊版面是 A3 的，所以平时啊，我感觉画好拢足欠的嘛。啊，伊落选手啊，拢印 A4 的，我印 A4 的，你像我即目睭，其实我即目睭足疼。啊，你印 A4 的，印字就伤细字啊，哦，啊，佮你嘛足歹做记号，所以等迄个引号，迄个戴老师，你讲引号内底免啊读啊，哦，伊若是单引号，嘛是爱照台语读；伊若是双引号，就是外来语，哦。外来语基本上，你着英语你着读英语，日语你着读日语。一般来讲，咱有一个规定啦吼，咱袂用个共扣分的。比如讲，伊读了无标准，哦，比如讲，有内底着写迷信，我读迷信，哦，啊就这莫查伤济，当然你会，咱家己会记了啦吼，咱家己会去查嘛吼。单引号是表示强调，啊伊嘛是爱读台语，双引号就是爱读迄个语言。比如讲，伊就讲，阮阿嬷想要食麦当劳，伊爱用双，作者其实家己爱用双引号引起来，好无？哦，啊，比如讲，咱台语吼，嘛会套含英语呢。比如讲，咱叫咱小等一下吼，阮阿嬷嘛会讲，你伫遐甲我stand by一下，啊，伊就写stand by，哦，伊就真正写英语，啊，伊要用双引号引起来，安尼吼，哦，这是回戴老师的问题啦吼。过来。小少问是安尼啦吼，各位评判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今日我是第1号，今仔日我好就是你若当讲即马，我所要朗读的篇目是，这个时阵骹小可开开，甲更加白看，哦，搁摕起来是，就他拄啊，迄个阮的迄个同学，哦，我煞袂记伊叫啥物名。就是我逐倒大家看咧建本，伊就是做啊真标准，咱会当家试看觅。第3篇，有无？哦好，即个时阵你要停一下哦。为虾米呢？因为即个时阵评判伊就咱真个，咱有15个参加，咱若社会组的15个参加，啊就有15篇的，啊评判爱去选呢。所以你第3篇要停落来，啊看评判老师选好袂？但是有的评判老师吼，因为伊头一个还搁咧做记号，伊较慢选，你嘛袂用等伊上久啊。一般差不多等遮久就会使。你注意听哦，第3篇，差不多安尼。哦，啊伊老师还袂选到，无要紧，因为老师拢做有经验。哦，伊较少啊，伊会随对着。第3篇了，话会搁念一解，话看到老师选到第3篇啊，哦，伊会讲第3篇，安尼是会使的。但是我感觉安尼加无采时间呢，尤其你也咧做表，你感觉你声情足好，当然我表现愈侪愈好，安尼啊，逐个拢做甲足熟啦嘛吼。好，这是我咧讲的。爱对路的，爱停一下，王秀勇，安尼咱就知影你的文章的篇目就是爱对路的。啊，王秀勇老师是伊的作者的名，啊，免加作者啦吼。这伫咧全国的评判会议内底就有讲啊，哦，啊，基本上。朗读伊就无写作者，你就莫写，哦，你就莫写作者，啊无你就比
爱对路的作者王秀勇，安尼真奇怪哦。后来读内文啦吼，无一定爱甲评判老师相对象。哦，这点有评判老师讲，你拢无咧甲相对象，咱朗读是咧朗读文章的，你也无甲文章背起来，所以其实基本上这是免个做扣分的标准。哦，安尼，你做评判的人嘛爱注意。哦，有人就问我讲，我敢会当比手画刀上好嘛？因为你是咧看稿的，你比手画刀会影响你的稿。哦，身体你会当对咧摇袂？会早，轻轻就好啊。哦，伊评判老师嘛无用，去看你有咧摇。安尼哦，好，所以是讲。老师是歹势，因为我较听爱赶车，较听我拜托我的同事来甲大家做结束，我可能爱先我去赶车吼。今仔日非常精彩吼，非常多谢。咱已经超过几千人做伙上这课，我感觉大家收益足济，我嘛学足济吼。咱多谢，但是我可能爱先吼，多谢吼，谢我请我的同事较听继续甲大家做伙吼。多谢馆长，多谢大家，多谢。剩1分钟尔，剩1分钟歹势吼，因为我车若过袂着，行歹势吼。我看有啥物重点无啦？这服装这拢无啥物问题啦吼。服装这是有较无经验的老师而且甲大家点醒一下安尼啦吼。好，这啦，好啦，就要甲大家交代啊。千叮咛万交代啦，爱保重身体啦，这毋是选手尔，咱所有老师啦，千万毋通伫比赛时破病啦吼。记得有一档的全国赛，有一个选手竟然紧张甲中风了，这个够中的咧，放轻松哦。我甲你讲，人生是安尼啊，人生毋是得着，就是学着，这是理解，我有写理解，心理建设啦吼，心理建设，应该是这样。我感觉这个介重要呢，而且比赛你心理的调试，欢喜去比赛，人生毋是得着就是学着，胜败乃兵家常事，赢莫掉头，输袂累积，袂累积，这才是咱参加比赛上介重要的一个观念，心存感激。后摆再去来，好无？咱的时间到啊，咱即嘛就甲今日讲到这，咱甲时间交转去，咱的中心好，拢咱多谢。